狂徒边行边烧垃圾桶绵羊仔遭殃，垃圾桶就黑咗些少，但间绵羊仔就惨咯，烧到得翻个架，屋苑嘅外墙都分到黑晒，连瓷砖都抹落埋。星期六凌晨近三点，途人首先发现放喺将军澳文曲里单车径嘅垃圾桶起火，消防嚟到再发现泊喺隔篱培成路一架绵羊仔亦都着火焚烧，第一时间拉开前面另一架电单车，再开喉灌救。两宗火警都有可疑，案件连作纵火。柠檬烧脂特饮得唔得噶？梗系得啦，好味 ，slim 到。Lancaster Slim Lemon 万宁独卖。